刚来的时候，然后回到寝室里面去，就是那柜子里面，就在箱里面，我们放那些生活用品的，然后打开一看，里面有个有。上学期走的时候没关柜子门是吧？还是没关窗户？就是没有关柜子，然后我们那个阳台它是没有窗户的，反正我们那个柜子里面也没有放东西了，没有去打扰他，就是拍个视频，然后之后就没有去打扰他了。前几天才起飞走了的。看视频上封面。